宝马3系出风口氛围灯已经安装完成了啊，来感受一下吧。晚上的氛围感还是不错的，解决了我们3系中控这一块没有氛围灯的问题，能同步我们原车的氛围灯，而且最关键的地方是不用拆车就能安装啊。现在我来演示一下安装过程。这款氛围灯是原车开模罩在出风口上的，后面有卡扣，位置对好之后直接卡在出风口上就可以。然后把撬棒塞到这个缝隙里啊，撬棒在前面撑开一点缝隙，后面用卡片把线塞到缝里去。这里也是一样的啊，沿着缝隙往里塞，藏到这个位置刚好有个缝啊，错开一点缝隙，把线从这里塞进去，这样就把线全部都藏起来了。下一步找到刹车踏板上的脚窝灯，把脚窝灯拔出来。接下来我们找一个细点的棍子之类的，把这个1/2的接头绑在上面，需要把这个线头穿到下面脚窝灯的洞里。这一条就是刚刚从上面穿下来的线头，小的插头插到脚窝灯里啊，大的插头对接原车的插头，